强抵抗力，妈妈厨艺很重要。常常从小开始，我就用各种的手段要把这个东西加进去，这样，比如说磨成泥呀、啊，搅在那个肉丸子里呀、啊，就类似这种。我想说，总是可以吃。他们喜欢吗？不行哎、欸，尤其我老大，有可能就提升他的厨艺。比如说你刚刚提到蒜头鸡，提升厨艺。有的妈妈很厉害，我们上次有一个病人的妈，那个她是用那个做成那个大蒜酱。就是用涂面包的，小朋友就觉得很香，就可以接受。孩子感染常生病，增强免疫怎么做？体弱多病有原因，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那最近哦，不晓得到底是季节交换，还是因为开学了几周，奇怪了，很多孩子到学校上课，这个感冒，那个流鼻涕，这个发烧，真的就是这样。而且我们家妹妹去保姆家之后，这两个月来哦，好像家里没有人没感冒过，大家互相轮流。哎呦，所以你看这个上课，就因为几个礼拜了啦，所以同学大家互相热络啦，公众场所出没一下啦。我开始脖子筋很紧，血压上升了，已经被病毒感染了，已经开始很紧了。对啊，我们家很紧，我们已经被传染了。需要马上看诊吗？对，超紧张的，因为飞刚好飞过去了。对，而且四个一定很惨烈，很可怕。对啊，所以其实我们家那时候，我那时候就很紧张，所以其实我们家小孩子算是上学上的晚，就是。都是大班之后再去学校，是故意的，对，因为我就很怕说那个时候如果生病的话，家里又有小孩的话，其实会更麻烦。但是在家里的话，生病的小孩一定是要口罩啊，什么都要防备，然后尽量少跟小难受嘛。但我们家的都还可以，没有，那是从小训练，他习惯有了就 OK。而且有时候你比如说你咳嗽，最主要飞沫，对不对？对。像以前戴不住怎么办？我说没关系，你鼻子可以拉下来一点，口罩你不要盖到鼻子。小孩戴的比较久，对，所以我们家基本标准的错误。哎，我们家整个柜一定要整个都盖到，不然整个是不是100分啊？他戴不住的时候怎么办呢？只好取舍啊。那会不会变零分？对，其实那就跟没戴一样，那你还不如不要戴，真的。哎呦。好了，那瑞君呢？开学第一个礼拜，我送小孩去学校，就小的那个，就是中班。我一看到他的同学，他有个妈妈在外面填药单，我就心想不妙。就是他同学有人是生病的，我就心想不妙。就果然过了一个周末，然后我女儿她就拉肚子，就是肠胃型的，然后就吃药就吐了，就是这样子。然后就晚上发烧，可是还好，就一个晚上就好了，这样。可是这东西真的防不胜防。比如说我一看到他的同学啊，有人在拿药单，我就说一定要常洗手啊，戴口罩。可是没有办法，因为天气太热，所以他们现在就是学校有时候比较好，他们有时候会有一些开一些空调，它就是一个密闭式的环境嘛，你真的是跑都跑不掉。哎，其实我觉得我们家的倒是还好，哎，我们家可能就是我从小蛮小的时候就带他们常常出去，我女儿大概七八个月就有在外面上一些有的没有的课啊，然后可是。一回家我一定就是一样要很勤洗手啊，真的吗？真的很勤，从小就是训练，然后现在妹妹一岁多，她一进家门她就开始做这个动作，就说她要去洗手，她已经知道这件事情了，然后就是所以说我这个观念一直就是像碎碎念洗手洗手手心手背搓搓搓，然后怎么有没有，然后小孩子已经就是灌输在里面，然后其实我回家也就是叫他们。马上就是要换衣服，所以我觉得好像比较好，就是他还更彻底，还要换衣服。对，而且因为那个他们两个年纪差4岁，所以那个姐姐如果生病，她又很爱跟妹妹玩。我说你真的要戴口罩，要不然你我说你可以不要戴，你就不要跟妹妹玩，你就离她远。然后她就宁愿戴着。我们家是三个当中是弟弟，他是属于肠胃比较不好的那一种，所以他就是瘦瘦小小的。那平常如果寒暑假在家都 OK， 可是只要一去学校，可能第一天、第二天回来，他就开始上吐下泻了。对，然后就常常就是小感冒都是不断这样子。这一次呢？这次刚开学有重吗？这一次还好，可是因为上学期，因为有点就是因为他请假实在请太多了，然后他平常我都是用那个发烧来当指标，觉得说他发烧就表示身体有感染，我才会让他就是请假。可是那一次就是完全是没有发烧，只有咳嗽，我还是让他继续去学校。可是后来。等到他第三天发烧的时候，进医院的时候已经不得了，他整个那个白血球已经飙高到2万多，然后医生就说马上住院就肺炎了。然后那一次我们就住院快一个礼拜，很严重，非常严重。后来我就吓到了。这个不论严重与否哈，如果说小孩生病，我们先厘清个观念吧，黄医师，是不是家长那个要稍微的放轻松一点？是因为有人有此一说嘛？
小孩子多感冒几次，多生病几次，是在培养细菌的适应力，对，他抵抗力就会往上拉。这个说法到底对不对啊？这说法是对的啊，对的，对的，上吐下泻。但是让他吐了，有几个重点了哈。第一个就是说，比如说一个孩子他发烧。烧高烧低，但有的时候我们会比较紧张，说一个孩子发烧烧比较高，我们担心比较严重的疾病。嗯，但其实最重要，你看我每次讲，其实最重要还是精神活动力。对，因为有可能他不烧，可是精神很差，他有可能已经病到不行了，对，烧不起来了，因为抵抗力已经整个罢工弃守了，真的，那你就根本没办法用发烧作为判断的指标。对，所以还是看精神活动力是最重要的。好，来，所以呢，我们今天也要告诉大家怎么帮家里面全体成员加强免疫力，好不好？来，这边帮大家列了几个问题。好，如何避免被感染呢？就是刚刚昌明提到的加强免疫力了。但是免疫力为什么会低下呢？我们来看看这个题目，考考大家哦。哪一些是造成孩子免疫力低下的原因呢？一是水太少，二是肉太少，三是玩太少，四是睡太少。各位可以复选吗？可以复选，好不好？好。所以你就针对你认为说，哎，哪一个会影响到免疫力的？我们就来选两个牌子够吗？够，还有别的？来，请选择。哎，我全部对啊，你看两面都要选，心炎都有。对，然后费君是三跟四，对，对不对？好，然后 Vicky 是一跟四。小孩生病，大家不是说多喝水、多休息吗？对，我觉得就是这个道理啊。嗯，而且我觉得睡眠其实，人家常说小孩要长大就是要多睡觉。好，对。那你们家平常会让孩子，比如说除了喝水、睡以外？吃的东西嘞？吃的话，我一定会有肉、蛋白质，肉跟鱼，肉鱼蛋白质加强，对，益生菌会给他灌吗？会益生菌，蛮全方位的哦。对，然后其实还有就是小孩一岁过后，我都是换羊奶。羊奶，我觉得也蛮有帮助，有帮助，真的，因为我们很明显，我们家四个嘛，对，那前面都有，然后唯独老二，他从就是会了副食品之后，他就断绝所有的奶制品，不喜欢，包括牛奶哦，包括所有奶制品 ，cheese 什么他都不吃，他就非常不喜欢，所以他是我们家最瘦小的，而且过敏性鼻炎最严重的，真的。哎呦，奇怪了，这是我自己的家里的状况，状况是这样子就对了。嗯，那瑞君，三跟四，我个人是觉得睡觉非常的重要，然后我觉得普遍台湾小孩子的睡眠太少，不太够。我还是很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可以就是说，我觉得不是早睡一个小时有用，而是要晚睡一个小时起床。而我们的学校都上课上太早了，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到底要怎么样跟之前我在讲的反应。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会影响他们的生长，还有发育跟智能。好，那还有一个就是玩太少，就是说，我觉得现在小孩就是被保护得很好，他们比较多室内的，尤其现在很多好的学校，他们就一直发展室内的一些建材。那讲起来是蛮好的，就是说，你可以想象中啊，下雨他还有地方可以活动。所以相对来讲，有时候为了省麻烦，他们就会都在室内。那我觉得其实，然后在学校的时间也太长了，他其实应该要晒太阳。对，那我总觉得晒太阳是可以消毒，可以增加免疫力，我自己的感觉啦。对，我每次都这种，我每次都把小孩丢到太阳底下去，就有一种就是杀菌的概念，晒棉被的概念。对，总觉得它可以内外就干燥一点点，然后比较健康。光合作用，棍子拍吗？要，就我觉得这两个很重要。好来，心眼，我觉得全部都很重要哎，因为像我也是六个月开始就是叫小孩子喝水嘛，然后我是那种强迫的嘛，就是有点强迫症，就是水跟他是不离身的，他走在哪水就跟在哪，然后随时随地就这样斗过去，当然，然后过一阵子又斗过去，这样他也无意识就这样吸，无意识就这样吸，可是就养成他很喜欢喝水。然后像我女儿很喜欢玩沙，我很喜欢带她去玩沙，因为我觉得沙就是以前我看过国外一本书说，你吃一口沙是不会有问题的，可是如果你吃到清洁液是非常有问题的，就表示那个沙是很大自然的东西。真的假的？这句话对吗？这个看出来的一本书这样写的啦。就是要先确保没有感染的时候便便。看那沙是哪里的沙？对啊，像医院里的沙，海里来的沙。哦，这个是国外的沙可能比较干净，对对对对对对，无人岛的沙。对对对对。我女儿其实她因为她有过敏，所以我也是很重视她游泳，因为之前有听说游泳对过敏有用。对。然后还有体操，就是我让她就是。从小就学体操，然后让他就是养成一个有运动习惯。好，所以针对这四点，到底哪些
跟免疫力变差是会有直接关联性。来，黄医师，先后顺序是4、3、2、1，刚好倒过来。真的，睡觉很重要，睡觉很重要，玩很重要，吃点蛋白质很重要，水也很重要，但是重要性大概是放在最后。但这还没想到玩比吃跟喝水还重要。对，也是晒太阳的概念吗？应该是说大家讲的都对，都是整个我们免疫系统的一些建立的一个角，所以大家每一个角拼在一起其实就还蛮完整的。那我也是拼一些角了，这个是第一个，是我不喜欢小孩吃零食，所以我觉得吃零食是免疫系统的杀手，最好都不要碰。那第二个，刚才瑞君也讲了，睡眠对我们孩子的免疫系统非常重要。第三个，运动也包括刚才讲的晒太阳，所以晒太阳就连接到第四个，就是维他命 D 了。国外有这个研究，维他命 D 高的跟低的两族群的小孩，他感冒的几率可以差到一半。哦，那晒要晒多久？对啊，其实如果是大太阳，短裤短袖，说老实话，10分钟就够。小孩子也是。对，那如果冬天，你又穿长裤又穿长袖，只露个脸，好，那就不值了。你可能就是要晒更久，甚至要到1小时以上。哦，时间点还是要跟你阳光有关系。维他命 C 也是一样哈。感冒的时候才吃是来不及，平常就少量少量的补充维他命 C， 减少感冒的那个严重度。所以要补充。最后一个就是过敏疾病，那你过敏不控制好，你其实就是相对的免疫不全的患者。哦，我们过敏的人其实就是所谓的相对你免疫力是很低下的，所以就很容易就很容易生病啊，鼻窦炎啊，感冒啊，什么等等的。所以你如果今天你的孩子哎觉得前面都做了，那怎么还是好像晚上鼻塞，然后常常感冒，你要先想你的孩子可能是过敏没有控制好。对。不过你说到营养这件事情，来营养师补充一下。对啊，爱加啥？刚刚那个题目里面有一个肉的部分，对，很多妈妈她要提升那个小朋友的免疫力啊，都会叫他多吃肉，多吃肉比较健康。那事实上这个肉的定义其实要包含几种，第一个就是说蛋白质的东西，它其实来自于豆、鱼、肉、蛋，就其实这四个都有，还有刚刚提到的那个乳制品里面，它也是很丰富的蛋白质。所以你要把蛋白质就是增强免疫力这一块，你要把它想象比较广一点。所以如果你的小朋友，像我们碰到小朋友是不吃肉，但是他吃豆类的，那这个 O 不 OK？ 其实也 OK 啊，它也是有优良的蛋白质，只是说它的蛋白质是动物性跟植物性的比例上可能有一点点不同。但是如果说你一般小朋友，其实我们建议一半一半啊，哈。那如果他是只吃植物性蛋白质的小朋友，要注意就是说它的量可能要稍微多一点哦，因为像2片的那种火锅肉片的猪肉片的一个换算那个豆腐的量，大概要吃到半盒的豆腐，差很多。对，所以其实小朋友他在对，但是有一些小朋友他确实喜欢吃素，比较喜欢吃豆类的，那你就要注意他蛋白质的量到底有没有足够，那也 OK 没有问题。植物性的蛋白质它的吸收率也很好。好，然后另外就是每天至少要一碗五谷饭。其实我们这边讲到的是类似像肠道的一个健康，提升肠道免疫力，而且里面维生素 B 群也很高。那一般的白米饭跟五谷饭，它的膳食纤维差了5倍以上。真的。对，所以小朋友其实在我们会建议一天只要一餐就好了。可是有些小孩不敢吃五谷饭，那你就用所谓的用一半一半的概念去把它就是做一个替换也 OK。然后另外呢，在蔬菜的部分，那我们会鼓励小朋友多吃蔬菜跟水果，但是蔬菜的部分你可以选择以颜色来先做优先考量，比如说绿色的、黄色的跟黑色。那绿色我们大家都知道是 B 群含量的问题，那黄色的部分呢，因为黄大部分黄色、红色，比如说像红萝卜啦，或者是说比较偏向如果是主食类的，比如说像南瓜这些，那它的维生素 A 很丰富，维生素 A 它是对黏膜的免疫力很有帮助。那黏膜包括眼睛啊、鼻子啊、口腔啊这些，像病毒那个病菌，刚医生提到嘛，就是有可能经由手透过所谓的嘴巴进去的，所以你黏膜的保护力要强，所以你可以选择这个黄色的东西，黄色的蔬菜。那黑色的部分其实在讲的是比较偏向于菇类，比如说像香菇类的，那香菇里面有一些多糖体，对，那对小朋友来讲帮助排便之外，又可以提升免疫力。然后最后其实就是刚跟黄医师一样，水果哈，我们还是强调维生素 C 高的水果，因为在抗体的形成里面，除了有蛋白质之外，其实需要有大量的维生素 C， 所以你平常就是要养成所谓维生素 C 要足够。所以建议就是说，小朋友其实在一天里面大概如果有3份水果的话，我们建议有一份要来自于所谓维生素 C 高的，比如说像芭乐、青果、小番茄、木瓜，其实这个都是属于所谓维生素 C 高的水果。对，但是我请教你哦，比如很多人说我们要增强抵抗，像辛香辣的东西，像葱姜蒜这种东西。大蒜你们家我个人非常的爱，我个人的非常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对就是那种什么葱姜蒜这一类的东西
非常的爱，然后我也很深信他就是可以增强我的原力跟抵抗力这样，所以我就常常从小开始我就用各种的手段要把这个东西加进去这样，比如说磨成泥呀、啊，搅在那个肉丸子里呀、啊，然后还有那个很香啊，对，然后煮汤的时候丢下去啊，大把的丢啊，就类似这种，我想说总是可以吃。他们喜欢吗？不行哎、欸，尤其我老大，尤其我老大，他就是对味觉特别的那个，就是你知道有点怪怪的味道，干嘛他就都不行、啊，就很气呀。所以你非得要这么做，不是这个？哎，我觉得大蒜有时候香爆了。可是我们家小孩喜欢吃泡菜，这 OK 吗？感觉泡菜应该不错。来，大蒜泡菜，来，营养师好。其实就是两个方法去解决。第一个就是说，如果这个妈妈很坚持一定要放大蒜的话，因为妈妈有时候很坚持，她觉得大蒜小朋友才会健康。还有抵抗力，但真的是嘛，对不对？确实，但是我觉得给小朋友的饮食里面，你不要让他有排斥感，要不然他就会排斥很久。哦、所以第一个就是说，要是妈妈可能就提升他的厨艺，比如说你刚刚提到的蒜头鸡，提升厨艺，对，就是他的那个蒜头鸡煮完之后，他的蒜头就没有那么辣，小朋友可以吃，或是用烤大蒜，或是甚至于有的妈妈很厉害，我们上次有一个病人的妈，那个他是用那个做成那个大蒜酱。就是用涂面包的，对啊，小朋友就觉得很香，就可以接受。那如果你的小朋友真的没有办法接受大蒜的话，你也不用硬逼他吃，你其实有一些替代的方案。因为大蒜里面我们提到就是所谓的硫化素增加免疫力。那事实上呢，比如说好，洋葱你煮汤把它煮久一点，其实也有嘛，甜，也是甜的嘛。然后你也可以把它剁碎放在肉丸子里面，要不然其实我建议小朋友其实有一个姜黄可以用。姜黄其实也不错，姜黄是咖喱嘛，咖喱对不对？所以不一定要就这么专注的，就是一定要吃到所谓的大蒜。那你大蒜熟了也有它的营养价值，但是你就是等于是说可能量要稍微多一点，那你就是要稍微用替换的方式。那如果你像我们以前小时候也很少吃大蒜，大长大之后也就吃大蒜啊，对啊，所以其实不用那么的紧张，让小朋友看到大蒜就很紧张。对，那泡菜可以吗？泡菜因为泡菜腌制的方法有很多，不过我提一个问题，就是说大部分的泡菜它的钠含量都蛮高的，所以如果正在成长中的小朋友适量就好，因为其实太多的盐它会让钙质的流失也会比较快，对，所以其实就是稍微配一下就好了。不过我想请教一下黄医师，像我们家哥哥就是他有过敏嘛，所以感觉就很容易感冒，但是我也尽量控制他的过敏了，那我有没有还忽略了什么？会不会有哪些错误行为造成孩子的免疫力比较差？是，尤其是就是说，你如果生了一个女儿之后，就有可能会忽略了上面两个。其实在于这一个，没有。你叫他叫装监视器。不是因为这一语道醒梦中人啊，不是我十一点还会赖他。对，三更半夜为了女儿生病赖我。他以前小孩长那么大赖过你，对，儿子从来没赖过我。你这样太偏心了。所以你说是因为忽略他。我觉得，当然，我觉得有点夸大，但是你刚刚站起来，太激动了，完全污蔑我。但是小孩真的，我觉得心情占很大的因素。我在心情，心情很好。当然啦，你们家没有啦，表面掩饰心情。息怒，息怒，没有息怒。没有，从来没听过他飙高音呢，飙高音。海豚音啊，正在练。对，但是有些孩子真的在我门诊有时候看到就是被忽视的孩子，他就常常生病。那有时候爸妈还以为他装病，觉得你没有啦，就是整天在那边哀哀叫。但其实有的时候是心理病，有的时候是真的心理影响生理。哦，举例来讲，我就常常在讲那个托婴症候群。哦，就是很多小孩子他很小，送到托婴中心，或者是比较小的幼班，就是很小的那种的团体里面，然后从上课开始第一天就会感冒，反反复复好久。那那个时候，我们当然可以从病毒学的角度来讲啊，因为很多病毒不断的大家交换礼物啊，小朋友抵抗力比较差哈，所以大家就一直一个病毒来，两个病毒来，这样交替的一直感冒，这个是合理的。可是有的时候我也碰到有那个妈妈啊，她自己也带着亲朋好友的小孩，人数也不少哎，也是大概5个6个一堆，也是一个小班了，也是对。可是为什么她的小孩都不会生病？我有时候是觉得，其实那跟她安全感有关。她年纪很小，然后被丢到这种团体的生活，一丢就是8个小时、10个小时，她其实心里面很焦虑，那个情绪会让你的整个免疫系统会下降。所以如果今天要讲说，除了刚刚饮食啊、运动啊、阳光之外，我觉得孩子的情绪是我们大人要很重视的一个增加免疫力的关系。
所以如果过度的关心这个女儿，会不会造成她的情绪也比压力很大，对不对？哦，我会中庸指导，对，不会调整的。可是我觉得呢，有时候有一些家长，他就是太在意小孩子所谓的免疫力，他也会造成另外一种问题。比如说呢，像刚刚那个黄医师有提到说，哎，过敏的疾病要获得控制，你才不会影响到他的免疫。那现在家长有一种观念很奇怪，觉得这东西很好，就要给他拼命吃。所以比如说像刚才的羊奶，或者是有些人觉得哦，奇异果超好的，什么维他命 C 什么什么什么，一碗就拼命吃，然后想说妈，全麦面包这么好的东西拼命吃，后来发现说奇怪了，为什么那个小孩子呢好像没有比别人健康，而且好像一天到晚在生病。就后来医生就说他曾经遇到至少两个家长，一个是每天都给他小孩吃奇异果的，一个呢是每天都给他小孩吃全麦面包，就会发现呢，他的那个什么皮肤炎啊，或者他的什么完全都一直控制不下来，就一检查他根本就对那些东西是过敏，他对全麦是，他是台湾虽然肤质过敏没有那么多，但他很不幸他就是其中的那一个，我女儿就是其中一个。然后另外一个，他明明他就是对奇异果过敏，就说好健康维他命 C， 所以他都不会好。那羊奶也是，之前有个小孩子天天喝羊奶，每天都在落塞，原因就是他对羊奶过敏。所以健康的东西不一定适合你的孩子，当他长期的大量吃某种东西，有时候反而是不好的。那第二款是有时候你没有观察到他其实是在偏食，但他不是挑东西。之前有个医生说他遇到一个女生很可爱，那小女生来的时候啊，明显就比其他的小朋友同龄小朋友都矮小，然后妈妈就说她一天到晚都在生病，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呢，因为生病的时候就胃口不好啊，所以东西都煮软软，那她都有很认真吃。后来发现那小朋友是这样，他本来爱吃糖，所以他牙齿很烂，那牙齿烂之后呢，他吃软不吃硬，他所有食物他都是喜欢挑软的东西吃。可是当你吃软不吃硬的时候，烹调的会影响的营养，就比如说我新鲜的水果比较硬，可能他不喜欢，煮软软的东西他就会吃很多，所以他水果里面几乎只吃香蕉，所以变成说他其实妈妈无形中不知道说这小孩其实因为牙齿的问题在影响他的饮食习惯，所以他营养是偏废的，所以他不止长不好，就一天到晚生病。所以你不要想说哎，好像弄我的假，你要看他是不是有特别在学某一些东西在吃。对，我一定要呼应一下舒心讲的非常正确哦。其实每一种东西都很棒，像刚刚讲奇异果，我讲我自己个人的经历，我自己其实一从小大家知道我什么气喘过敏，但是我吃奇异果没有事，所以我常常也劝爸爸妈妈不要整天相信什么长毛水果不能吃，我吃了一辈子也没事。但是事情就发生在最近的转折，我一天吃四颗，咔咔咔咔，一天就这样吃，连续吃了那一段时间，就像素晶讲，我免疫系统本来接纳这个食物是好食物的，对，量超过了，它就开始排斥，我就开始对奇异果过敏，我自己还一开始不知道，我想说我现在好丢脸哦，每天治疗人家气喘，我自己气喘开始发作，我想说到底发生什么事呢？我冷气也查了，房门套也查了，全家都查了。后来我自己才想，不对，我最近每天都吃四颗奇异果，我一戒掉，我那个咳嗽就停了。然后很惨的是，因为我的整个免疫系统已经开始排斥这个食物了，所以我现在变成只能吃半颗不到，只能吃一点点，再吃多我就开始。我们不会过敏啊，有多的。送到你们家去了，所以我要讲，这是痛苦的例子，让大家知道，再好的东西你过量了，身体就会排斥它，所以我们就是适量就好。所以还是要适量，要均衡嘛。所以有没有更多其他的可以选择对孩子好的一些食物呢？其实因为现在小朋友很惨，就是压力大，然后又要念书，睡眠又不够，对，然后睡眠又不够。那事实上呢，在营养上面，除了我刚刚提出的这四点之外啊，其实我还建议就是说，真的要少精致的淀粉类的东西，因为现在小朋友很多下午茶的点心，你会发现妈妈给他的都是所谓什么蛋糕啦、面包啦，学校也给啊，对啊，就是方便都买得到这些东西。那这些确实是真的让免疫力下降的坏食物。那刚提到就是说，其实我提供一个，就是小朋友如果晚上要念书的话，比较大的小朋友，那他可以其实可以补充一些钙跟镁高的食材，在晚餐的时候就可以开始给他了。比如说在晚上的时候，你可以给他一些像。小朋友念书不是都妈妈都给他牛奶吗？它里面其实有色氨酸，它可以让他稳定之外，可以帮助他头脑也比较活化。然后另外呢，像钙里面像小鱼干啊、芥蓝菜啊、豆干，其实你可以放在晚上晚餐的时候给他。那镁的食物呢，其实对小朋友的一个就是代谢来讲也很好，然后还有就提高免疫力也不错。镁的食物在坚果里面呢，葵瓜子很多，杏仁果也很多，还有在豆类里面那个黑豆也蛮高的，所以其实我觉得妈妈可以准备这些东西。那晚上如果说现在小朋友如果熬夜然后又睡不好，刚刚其实瑞君有讲到嘛，睡眠是很重要，可是他没办法，他就是要补习要念书，那晚上准
准备的这个那个点心里面啊，倒是有两种方式可以准备。如果你的小朋友是属于青春期的话，那你可以选择比如说好的淀粉，比如说像小的地瓜啦，或是一些比较全麦吐司，加上一些一把坚果，然后再来就是我建议妈妈，如果晚上真的要给她吃蛋白质，你可以用一个荷包蛋或是水煮蛋，这个都是最快又最安全，然后又是吸收率最高的。那对于一些小学的那个小儿童的话，其实建议就是可以给一把小坚果，然后再来就是 GI 值比较低的水果，不会让他说吃完水果之后马上想要睡觉就功课写不下去。比如说像水梨啦、芭乐啦，还有小番茄，这些都是 GI 值比较低的水果，让他血糖也比较稳定。然后之后呢，刚才开始慢慢进入，哎，念完书之后就也比较好入睡。好，所以呢，除了这个角度以外呢，另外我们还再来看一下如何避免被感染。好，我们来看，就是要防堵外来的细菌及病毒，但是该怎么做呢？来喽，题目来喽，大家了。下列哪一个行为会让增加病毒入侵的风险呢？一、口罩戴反，反过来戴；洗完手没有擦干，甩一甩；好，还有第三，没有洗澡就睡觉；以及第四，跟生病的同学在一起玩。是，只能选一个，可以复选，可以复选啊！我怎么觉得每一个都很像？对啊，你是全部的，很贪心哎，想皆是，全面防毒比较多一点。是，但是瑞君一样三跟四，但 Vicky 只有四。没有没有，也是都会有，但是我觉得四是比较直接性的东西啊。那当然。那我觉得口罩戴，管它戴正戴反，至少还有一个防护啊。是吗？那洗完手说没有戴到鼻子就已经不行了。口罩戴正戴反真的有那么大的差别？没有，我觉得那是位置的问题，你不能就是露只露一个鼻子，你鼻子还是可以吸到，但是你如果戴反，但是你鼻子还是有遮住，但至少就是。有一段距离的话，还是可以防，感觉有块布就对了。像我们家就一定，我的柜子里面就是真的都是整盒整盒的口罩，我们家口罩超多的。但是瑞勋除了四，你多一个三，对不对？对，因为我们家爸爸他有洁癖，所以我们家小孩就是只要从外面回家，不只是洗手，他就直接也是要换衣服嘛。怎么换衣服？我们家一进门就是说什么事都不准动，什么东西都不准碰，直接进厕所洗澡。哦，对，回家就先洗澡，回家。就是洗澡，我遇过蛮多人是这样。对对对，哦，因为这样子我就比较不用一直去消毒那些玩具什么的。他回来不要随便乱碰，他碰完了所有的东西，然后再去干嘛？那如果他洗完了之后又家里比如说玩啊，玩完就满头大汗啊，再塞进去洗啊，再洗。我老公有一点点洁癖，他也觉得就是流汗会有细菌，所以那我们家小的那个可能年纪小。他也会流汗，然后他就是睡觉前，如果他有流汗的话，又再抓进去再洗，这样。所以你老公这种洁癖，可能带出去，小孩也不能摸浮把，也不能摸，就尽量不要了，什么都不能摸。对对对，浮把啊，或者是那种就是电扶梯的把手啊，电梯要按，楼层最好是不要，也不要，那怎么按呢？我们按啊，我们大人免疫力比较好啊，对啊。OK， 对，来，新年。口罩戴反，我记得之前有个新闻也有说啊，两面是功效是不同的，对，可是为何不同我也忘了，反正只要记得要戴正就好了。然后戴对它就是阻挡细菌，好像是戴反是叫细菌进来，是这样吗？有可能哦，哦，你这样吸的时候就有可能哦，哇，放心，应该是密闭的，应该是。洗完手没有擦干，因为我看了一个新闻，你知道吗？我现在出门的时候，我都自己带洗手纸、肥皂纸，因为那个新闻刚好就讲到说，外面的洗手乳很脏，比没洗还要脏。真的？因为他说外面就是每个人去摸外面的那个，你手上都是脏的时候去摸，那你外面的不可能去洗那个机器，那下面已经有菌了，他一定就是加新的进去，所以那个菌一直在里面。然后他说。如果然后那个就请一个专家说，你洗完干净之后，如果你用卫生纸把它擦干，会擦掉一半的细菌，所以擦干很重要。我觉得那时候我就记得这件事情，擦干很重要。哇，当妈妈你真的很用功哦，很用功啊，你知道很怕，因为只要一生病就很痛苦啊。好，来。平常在家就会有那个空气滤清器这样的东西嘛，那如果去学校的话，我就会让小孩带那个地表最强的抗菌喷雾是什么？地表最强，因为那个老板他讲说，因为这个东西呢，就是喷在那个不管是桌椅啊这些东西，它是可以抗大概14天，14天，这么厉害，真的，它是有欧盟认证的，所以这一喷14天，14天我就不用怕，14天，不用什么病，那就是抗菌啊，没有的，那喷衣服不用洗衣服，好省啊，它的洗手它的干。
干洗手的部分是说，你去洗手它也不会洗掉。哪有可能有这种事、啊？真的，真的，真洗不掉就对了。细菌在粘在上面，细菌也洗不掉，是这意思。对啊，不是不是，就是好像细菌就是一个隐形防护罩的概念，这个概念对。然后这个部分的话，就是防蚊喷雾，防蚊喷雾它这个是法国进口的，然后。他的话呢，老板也是 说防斯卡病毒就对了，对，斯卡病毒，这么专业，什么病毒流行他就防什么。有防小人吗？而且只有台湾才有的，台湾只有他们家才有。这真的有用吗？我们先解答一下答案吧。对，好来，这个我如果是我来选项的话是四二一三。哦，没洗澡真的没擦、哦，这足庸医。生病同学玩，然后洗手没擦干，然后口罩反戴，然后最后一台是没洗澡睡觉。所以刚刚大家信誓旦旦没洗澡是多严重的事情，其实根本没什么就对了。外国人不都早上洗澡吗？对啊，对啊。我可以理解为什么外国人晚上洗澡，是因为如果是住在温带国家，反正很干燥嘛，所以他出汗他也不会湿哒哒、黏糊糊，所以他就睡了。睡了早上起来想说。我把全身洗干净，出去见人，哎、欸，这很有礼貌，这样、我觉得也很好。所以在那个比较干燥的国家，我觉得这个文化自然而然就形成。那台湾大概很困难了，因为你全身就是流汗什么的，这样睡也不舒服。所以其实重点只是舒不舒服而已，跟有没有病菌没有关系。真的、我们身上皮肤上的确会有一些菌虫。那个菌虫呢？如果是好的菌虫，你就会释放出男人的味道，或女人的味道，或宝宝的香味，就是很吸引人的味道。但如果那菌虫都是一些坏的菌，那你就会释放出一种小狗没洗澡的味道，就是有一种恶臭的味道。好，所以其实今天你这个菌虫并没有什么害处，没有什么好或就是不是说会让你治病或不治病，单纯只跟你的体味有关而已。说老实话，真的我们病菌最严重都还是在手跟口鼻。这个其他的位置哦，真的不重要，因为我们其他位置基本上是社交比较贫乏的区块，因为你都有跟人家握手嘛，你好啊，讲话啊，吸空气，你很少会跟人家蹭来蹭去。可是，我意思像很多那种 playground 啊，都是小朋友要脱鞋去玩。是。对啊，那这样脚不是就赤脚去踏在那个？可是你小孩很难，就是脚吃，所以也无所谓。一定年纪之后就吃不到了。对，我女儿现在都在吃。你试过？袜子啊，对，小朋友的都尽量说要脱掉，怕危险吗？有一些是怕滑，所以我是觉得身体其他地方这些病菌也没那么厉害，所以你老公可以放心，对，可以放心的。而且我们这些 fabric 这些都会吸水，对，所以你的病菌，尤其是病毒，那水一吸干，它就快活不下去了，对，那基本上就很容易就死掉。好，所以这个 OK 哈啊，再来口罩戴反，口罩戴反的确就像刚刚讲的。我们最里面那一层其实是吸水层，所以让你的呼出来的空气就白的那一面，对对对，不然里面如果不吸水，你就一直黏糊糊的，就很不舒服哦。所以洗里面那一层就会把口水吸住哦。那你反过来，那人家飞沫喷不就刚好？对呀，对对对，你对了，吸尘器的功能，哇，好压抑哦。对，但是吸到之后跟你吸到鼻子里面又是两回事啦，因为毕竟里面那一层还是会防护，增加了风险。对，只是你会去摸嘛，对，就在手上接触。对，再来是洗完手没擦干，洗手没擦干，那个记者会就我去的啊，是不是？我就是难怪我就记得那么清楚，因为只有黄医师的话我记得得。真的，很多妈妈都说这种话，我现在是想要加号。听说老公都很生气，不要这样子。他可是医师界的受众一冲冲级，是。对，所以就是就像是不是就是这样子，对不对？因为你洗完手啊，可是乱洗或者是没擦干，你上面本来可能被你洗出来的一些病菌要被你擦掉的，就因为你没有擦干之后，它又渐渐又降落，就继续降落。可是你再怎么样，你就算乱洗，它也都比没洗之前少一些，不是吗？当然当然，所以基本上洗手还是很重要。所以回到我们今天有一个话题说，那到底那个肥皂，你也用，我也用，他也用，或者洗手乳，你也摸，我也摸，他也摸，我们是不是要自备啊？就容易沾到这个病菌。当然答案是有可能，像那个洗手乳，你有可能摸到。可是如果你接下来的动作是内外夹攻大力丸，然后四搓冲粉擦，那我觉得那上面的病菌反正就被你洗掉了，就无所谓。那湿纸巾跟洗手有差异吗？湿纸巾没有用啊，没有用，擦不掉。
对啊，你知道为什么要用肥皂或洗手？我知道。对，请说。来，因为我是黄医师的忠实客户。因为呢，你现在在这里告白。对，我告诉你，因为呢，黄医师说，病菌都是残留在皮肤上的油脂，你必须要用肥皂才能把油脂带走。如果你用湿纸巾，那个油脂是带不掉的，有没有？是不是乖宝宝？可是现在不是有一些除菌湿纸巾？对啊，什么抗菌湿纸巾？特殊功能那种行吗？是，可是你要知道，如果你的皮脂的这个我们里面的膏凹槽很多啊，所以你那湿纸巾虽然它抗菌，可是油脂它可能是亲水性的，所以它一直弄不掉。所以说，而且抗菌的湿纸巾最近有在报道嘛，它的环境是不友善的哦，就它那个抗菌成分是环境荷尔蒙，就对环境不友善，所以其实大家是尽量不要用。好的，所以用干洗手，或是我用酒精。对对对 ，OK 吗？像酒精的部分，基本上如果是呼吸道的病毒，这样喷喷喷，大部分都死光光了。但是你要知道，前提一样，你手不能有明显的脏污。比如说你手上就是已经吃了东西，上面有一些油腻腻的东西，你喷酒精，我刚刚讲了，病菌藏在油里面，你喷不掉。所以酒精杀菌的这个前提就是你手至少看起来是干净的。那另外还有一些什么成分叫那个消毒的啦，什么次氯酸水啊之类的那种。所以就我们干洗手现在分三大类，第一大类就是酒精，对呼吸道的病菌还有各式各样的细菌都有效，但是还是会有点漏洞，像那个肠病毒什么，它效果就不太好。所以就第二类、第三类就出来了。第二类就是含氯的产品，像次氯酸水的含氯的产品，还有什么二氧什么什么氯啊，反正就是闻起来像漂白水的味道那些产品，当然它的杀菌效果就会比较好，但是缺点是它挥发的很快，所以你可能要喷得很彻底，对，喷到整个手像滴滴答答的这样，然后等一等，它效果会比较好。那第三种就是刚刚 Carol 妈带来那种，就是统称这个纳米金属类的。那纳米金属类就是喷上去之后，它如果制成好的话，它甚至会产生一个薄膜，所以它才说可以14天。对对对对对，但是你不要把薄膜弄在手上，那个是消毒环境的，消毒环境的才可以产生薄膜。如果你在手上，其实产生薄膜不见得是好事情。对啊，现在很多都迷信这些有抗菌成分的东西，可是你们最近一定有看到新闻在讲，FDA 美国食品药物管理署，他们其实有在讲19种这种抗菌的成分，他们希望厂商就是不要再使用了。其中用的最广的就是三氯沙的成分。那三氯沙的成分就是刚才黄医师讲，他们认为说它可能会有一些影响荷尔蒙，或影响体内的甚至甲状腺激素的作用。那他们其实美国对这个成分，它其实之前其实就是去说你去做研究好了，到底我们需不需要用这个？那这次看来他的想法是说，既然他看不出有什么特别的抗菌效果，那他又可能对环境或对身体没有好处，无效又对这个可能有害，那我为什么要用呢？所以他会意思说，这些抗菌成分的东西，你们换个东西好了。所以才会开始说，他们觉得包括三氯沙成分里这个家用的这些清洁品，就是不要再用了。有研究包括第一个，这些呢，他们发现说，如果身体里面这些三氯沙相关的成分多的小朋友，他发现他们过敏的状况是多的。对，这之前是有研究看出来。那第二个就是说，刚才那些激素类的影响就是看法，所以我觉得家长在调，因为事实上刚才黄医师讲了一个重点，他们曾经有一个学校，他们去做分析，就是说，如果你用抗菌类的肥皂，跟你用一般的肥皂，在洗手的情况下会不会有差异？就他就发现，如果你时间洗得够久，因为手上的细菌他说都是特别的属性的，所以还好，他其实只要时间够久都杀得够干净。所以老实说，你一般生活家居用品不用特别挑到这种有抗菌成分的，重点是方式对跟时间够久。但是洗手有没有一个比较最佳的时机啊？还是随时随地就洗？对啊，想到就洗。张同学有要举手吗？啊，没有，不好意思，张同学没有。这样我又你看又是我在告白了啦，请说。就是到我们说洗手5时机啦，一般民众，我们医院有别的5个时机，一般民众5个时机就是上厕所后啊，吃饭前，这两个大家都很明显，然后看病前后啊，看病前后。然后那个擤完鼻涕之后，还有一个是照顾小孩前就5个时机所以原则上如果你有这5个时机是一定要洗手。那平常的状况如果心里有点毛毛不安，比如去搭完捷运，然后旁边那个人看起来一直打喷嚏，然后摸的那根杆子你就不小心摸了，你就洗一下，那就去洗一下，对啊，没有关系。如果说真的摸到病菌了，那洗一下冲掉了
就比较不会被传染了。对啊，当然，就在那之前你就不要摸自己啊。比如说我今天非得抓的那根杆子，我也知道这个杆子刚刚有人已经离开了，但我不确定他生什么病，对不对？那我就离开之后，我就记得我这只手是脏的，我不要摸我口鼻就好了。然后等到有时间的，或者说口袋里面有酒精，我出捷运之后我再喷一喷这样。那洗袋洗多久？一首生日快乐歌。一般对，如果是搓的话，就是15秒。哦，就内外夹攻大力丸，它要等到蒸发掉。如果酒精的话，大概15秒。哦，那如果加水龙头，要包括这个擦干，就大概要30秒。30秒的时间，对，加上擦干了。那防蚊也很重要吗？防蚊的话有2个，第一个就是你可以减少蚊子带来的疾病，像最有名的支卡、登革热啊，或者是大家可能没听过的驱蚣热，或者是在其他非洲国家的疟疾等等哈。那第二个就是小朋友最常见的，就是你被蚊子叮，然后一抓，然后细菌感染，就破了嘛，然后细菌跑进去，蜂窝组织炎。所以防蚊的确也是让你不要生病的其中一个重点。那有没有要注意的？比如说脏的食物啦，还是会忽略掉这种？对，其实小朋友要注意的是，目前在讨论的是沙门氏杆菌呐、那这个病菌类的东西，它可能会透过早期是说那个蛋壳，以前妈妈买蛋是不是都会去菜市场，然后外面还有传统的啊这些，那沙门氏杆菌确实是透过粪便去污染宿主，然后小朋友又去摸了之后，可能容易产生所谓的感染这件问题。可是因为现在的蛋其实都蛮干净的，有些水洗蛋啊什么的。不过后来我们发现说，其实它的污染不只是在外面，如果它有污染的话，它其实会是进入到蛋里面。那但是呢，因为沙门氏杆菌有一个特色是，它加热其实是可以消灭的，所以基本上55°C加热1个小时，其实是可以做一个消对一个小时，它的那个标准是这样。那你一个小时还能吃吗？所以说我们第一个在选择上面来讲，尽量还是不要选择那种就是有带粪便的，或者是有污染过的这一种啊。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尽量选择上面，就是在煮的时候，我们不要吃到所谓的半熟蛋，不要给小朋友吃到半熟蛋。比如说像什么类似像那种有的早餐的那种温泉蛋啊，溏心蛋，哎，可是我们像凯撒酱里面，它也其实也是有一种所谓的没有熟的蛋，还有提拉米苏啊，提拉米苏啊，对，还有去吃那个寿喜烧的时候，一定要打一个生蛋，或者亲子冻啊，对啊，还有火锅搅料。大人的身上，其实它反应就是要拉肚子就算，可是小朋友的话，其实他的一个严重性会比较小朋友他免疫力比较低的人，其实他会比较严重。那国外其实还有发现，不只是在所谓食物里面，还有发现是在所谓饲养的小乌龟。宠物也有杀虫类，哎，对，两栖类的，然后什么蜥蜴里面，他们发现说这些对也会间接去小朋友去摸到它，然后本身带有所谓的病原菌，然后这沙门氏菌呢导致小朋友得到这样子，所以基本上来讲，可能不只是从食物，你可能还有一些宠物上面也要特别注意。真的啊，之前有个小朋友就跟他家刺猬睡觉嘛，现在流行养刺猬，对啊，对，可爱的要命，然后后来谁怎么刺猬开始掉刺，他的小朋友开始掉毛的，因为那有一些霉菌。有一些是会共通感染，对，所以他生病了，他也会生病。那这是宠物的健康要照顾，因为他也是家人嘛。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我觉得大家还会，会忽略到一个部分，就是家长常会觉得说，我回家都有洗澡之后再抱小孩干嘛？可你知道现在小朋友是都是流行3C保姆，所以他可能看到爸爸妈妈就喜欢拿他的手机啊，拿他的 iPad 啊，借玩啊，那可能你不要给他单独的，他要给他玩，对不对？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你这些你的生财工具？其实它也很脏，尤其以前他们曾经研究过医生的 BB 扣，当年还是 BB 扣的年代，对，可能是他全身上下带病菌最多的地方，对，因为你可能一直拿干嘛，在环境中你也不可能每次接他都洗手或干嘛，所以当你这些东西要给小朋友的时候，你可能还是要先做一下适度的清洁，所以还是要消毒一下，对对对，而且你看很多人都说上完厕所要洗手，对，可是上厕所的时候他在滑手机，上完手机放口袋洗手，手机根本都是脏的，那你看厕所手机又拿出来，又拿出来，哎，又摸到脏的了，完蛋，真的要注意。所以今天我们针对了免疫力哦，如何让大家的全家大大小小不要因为一开学的关系，大家人群的这个交流越来越频繁，你就一直感冒生病不断，所以很多正确的观念我们要渐渐的把它建立起来，不要再生病了，祝大家都健健康康，谢谢。